苏比苏比阿威苏比娱乐尖峰娱乐消息八面通。Hello， 大家好，我是关关，我又回来了，对不对？千万不要忘记说这个冠名商，就是冷热酸甜，想吃就吃。欢迎大家收看由冷酸甜冠名播出的娱乐急先锋。那前段时间呢，关关一直在外面工作，因为最近啊，关于我们这个芒果娱乐出品的影视剧是越来越的越丰富了，不仅是我们的芒果娱乐，整个中国的影视行业都是越来的越发达。比方说我们接下来要说到的这一个了，继今年一月份呢，万达集团以不超过35亿美元并购了美国传奇影业之后呢，最近有消息称说万达旗下美国第二大电影院公司 AMC 以11亿美元收购电影放映行业的世界领导者卡麦克影业，成为了全球最大的连锁电影院哦。所以在未来的时间呢，这个好莱坞电影工业将会越来越多的出现咱们中国人的声音。加油！好，回到今天的节目，来看一组轻松好玩的娱乐快讯。令人啧舌，胖妹子练成瑜伽高手。话说，来自美国宾夕法尼亚州的女子达纳·法尔赛蒂最近在网络走红。光看这张照片，是不是觉得她就是个长相普通的胖女孩呢？其实，达纳走红并非靠自己的颜，而是柔软的身体。尽管是个胖女孩，但各种高难度的瑜伽动作她都能信手拈来。其实，达纳在练习瑜伽之前比现在还要胖。经过一段时间的练习，妹子瘦了50斤。然而之后再怎么苦练，体重也不再下降。达纳表示，虽然不能再瘦一点，但是练习瑜伽让她更加健康的同时，也充实了他的生活。萌哭了，小镇太因饭菜太可爱不忍吃掉。早前一个外国萌娃拒绝吃饭的视频在网络走红。小宝贝拒绝吃饭可不是因为挑食，而是因为他觉得妈妈做的饭菜实在是太可爱了。You don't want me to make it that cute? No. Do you want me to mess it up and make it do a sad face so then you can eat it? No, I want this to stay with the smile.视频上传到网络上之后，小家伙一边抽泣一边拒绝吃饭的模样萌翻了众人，网友纷纷表示孩子的天真无邪真美好。这些精致的刺绣饼干美到你舍不得吃掉。匈牙利是众所周知的美食之国，在这里吃吃喝喝不仅是味觉的狂欢，同样也是视觉的享受。在位于匈牙利的东部城市奥伊考，有一家著名的甜品店，他们家饼干的画风大概是这样的、这样的，还有这样的，是不是美到不知道从哪里下口才好？从复杂的匈牙利传统刺绣图案到更现代一些的设计，店主尤迪特利用他的巧手将甜点师的工作提高到了一个全新的高度。更令人大跌眼镜的是，尤迪特是从2014年才开始踏入甜点界的，是如何在短短2年的时间内练就了如此技艺？尤迪特的回答是：练习，练习，再练习。小编只想说，快给我一个画框，我得把这些饼干裱起来，回家慢慢欣赏。感人，坚强孕妈牵丈夫灵魂合影。在这张全家福中，虽然一家人看起来无比的幸福，但丈夫的模样却若隐若现。故事是这样的，来自美国密西西比州的男子贝内特曾经向怀孕的妻子妮可承诺，等到二胎出生的那一天，要和他以及4岁的长子兰登一起拍全家福。没想到因为意外，贝内特在妻子预产期的前2个月突然去世。为了兑现和丈夫的承诺，妮可找来了专业的摄影师帮忙拍摄，并用后期技术将贝内特的图像加入了全家福中。妮可表示，当时丈夫知道第二胎是个女孩时特别兴奋，一心期待孩子出生后的全家福照。拍摄这套全家福除了想帮丈夫完成最后的心愿，也是为了给儿子和即将出生的女儿留下和爸爸的最后回忆。先锋编辑整理报道。好感人也好感动，不禁想起前段时间由黎明、王珞丹、林俊杰出演的新片《消失的爱人》，也是坚信意外去世的爱人并没有真正的离开自己，从而发生一系列的故事，剧情出发点非常的感人。那说到最近的电影市场呢，可以说贺岁档之后一些好莱坞大片也是陆陆续续的上映了。目前来说呢，由甄子丹主演的《叶问三》是独占鳌头，目前4天时间已经将近5亿的票房，成绩上升速度非常的快，可以看得出泰森首次触电真的是吸粉无数。那其次呢，我们热烈推荐的这个《疯狂动物城》4天获得了1.8亿的票房成绩，而两部好莱坞大片像这个《谍影特工》啊，《地心营救》却遭遇了票房的寒冬，同样上映4天，票房却2000万而已，有点惨淡。那说到电视剧方面呢，今天呢，我们就来重点推荐两部剧，一部呢是号称今年最值得一看的英剧，叫做《夜班经理》。
随着伦敦谍影、战争与和平等英剧的热播，又有一部英剧《夜班经理》进入了大家的视线。《夜班经理》由 AMC 和 BBC One 共同打造，在柏林电影节首次露面之后，于北京时间2月22日在 BBC 率先开播。第一集首播成绩十分喜人，收视人数达到了614万，拿下了同时段收视第一。You step out of line, we'll make you howl for your mother. Here's the problem.Anyone can betray anyone.汤姆·希德勒斯顿作为网红代表，自主演这部剧来就引得国内粉丝不少关注，导致本剧未播先火，讨论度和评分都刷到极高。安利这部剧太简单了，只用告诉朋友是抖森和豪斯大叔演的就好了。抖森，汤姆·希德勒斯顿扮演的角色名为乔纳森·派恩，原是一名军人，退役后在埃及一家五星级酒店做夜班经理，期间他爱上了当地权势家族掌门人理查德·霍珀的情人索菲。派恩从索菲手里拿到了关于大军火商的交易内幕，索菲却因为泄露军火交易的秘密而被暗杀，派恩颇受打击，复仇的苗头开始燃烧。因为索菲的死，派恩决定加入英国情报局，成为一名特工，以不同的身份潜入理查德·霍珀的势力内部。I want to put you inside this operation. Welcome to the family. Who are you? Someone's been prying into my affairs. Anyone can betray.除了两部高颜值男演员，本片女主也是美艳的不可方物。身高1.90米的伊丽莎白·德比茨基在本片扮演杰德·玛莎，是理查德·珀珀的女友，但她也有着不为人知的过去。除了三位美艳的卡司，本剧的风景也极为的优美。但是本剧的第一集拍摄就辗转了英国伦敦、埃及、瑞士，大量远景的使用让我们更能领略各地的风情。 MC 确定该剧在美国将于4月19日开播，因为广告时长的问题，剧集可能会从原本的6集拆分为8集播出。既然 AMC 和 BBC 都对这部剧集这么有信心，我们有什么理由不看这部剧呢？先锋编辑整理报道。故事好，剧情节奏快，加上高颜值的男主女主以及精美的视觉画面，能不俘获剧迷的芳心和热捧吗？那除了这部英剧之外呢，最近一部韩剧也是被网民们刷爆了天。而这样想象级别的大剧，上一部已经是2年前的事了，来自星星的你还记得吗？在经过了2年的酝酿之后，终于有了新的变化。这部名为《太阳的后裔》的水幕剧集呢，自带光环的适时而来，不仅首播收视爆棚，网络热搜霸榜数日，就连国内独播的这个爱奇艺啊，都有点会员难求的意思了。而主演宋仲基呢，也是如之前的金秀贤一样，毫无理由的就爆红了。那么和金教授相比，这个宋仲基为何这么火呢？来看一下。저기실수할때방해하지않아전사로하자전사자로돌아갈순없지从年后开始被这部韩剧《太阳的后裔》刷屏了，在经历过社长、律师、医生、主播、模特、外星人之后，这回终于轮到军人了，还是个开着军用直升机、踏着炫酷军靴的特种兵。男一号宋仲基的高颜值、好身手、高智商，让他在 man 和闷之间无缝对接。这样一位顶配男主人的设定，仅播出4集便犹如丘比特子弹扫射，让妹子们一片粉红心，砰砰中弹。首先，高颜值加好身手，爱情戏里男主必须长得帅，动作戏里男主必须身手好。太阳的后裔塑造出集两者于一身的霸道长官，一下子就把两个重点牢牢抓住。이러면나비뚤어지는데또服完兵役后的复出之作，他在剧中的身材真是好到没话说，黄金比例的身材，饱满的肌肉，对应的不是硬汉，而是温柔面容的小白脸，反差萌已经叫人酥麻，更别说动不动还有墨镜加制服的诱惑。恰到好处的慢镜，浪漫 MV 般烘托气氛，姑娘们看着怎么能不心动？如今早已是表达爱慕不用捂脸的时代，只能说观众的心思编剧太懂了。
其次，高智商加高情商。随着偶像电视剧里男主角们追求的技术日益增长，光有高智商可是不够的，还要有高情商。在《太阳的后裔》里，男主是军人，女主是医生，双方都是各自领域内优秀的一把好手，智商自然不必质疑。第一集时，男女主角就开始坠入爱河，说的情话都非同一般的聪明有趣。일주일이지나야실밥뽑을수있는데그때까지계속소독받으셔야해요군대에도병원있죠여기로와도됩니까여기안멀어요멀어요메일로와도됩니까메일은오버고주3회주4회오시면빨리나을수도있고요주치의해주는겁니까상처소독하는데주치의가중요해요중요하죠특히주치의의미随后第二集两人就火速分手，但完全不像套路里应该有的哭哭啼啼寻死觅活，而是当机立断不拖泥带水。剧情这样的快速进展，观众一时间看着还真有些不适应，可也觉得新鲜来劲儿。最后，人生有信仰，《太阳的后裔》开篇就引发了收视热潮，还在于它是一部有面子更有内里的剧。在战地这么一个极端环境里，军人和医生对于职业的坚守和信仰，爱情和命令该如何选择？光从第三集中宋仲基为宋慧乔挡枪的举动已经揪人心，更别提后续发展。Can't allow just anyone to put a knife through the leader of the Arab world. You are not listening. He'll die if I don't operate in 20 minutes. Hands up.一位军人在危难面前做出判断的冷静果敢，并非单纯的冲冠一怒为红颜。细细思量，这种 man 到不行的举动背后的深意，怎么能不让人心动？先锋编辑整理报道。正如前面所说的，高颜值、实力演员加上好的剧本、精良的制作，能不火才叫奇怪啊！而说到女主宋慧乔呢，从《蓝色生死恋》到《浪漫满屋》，一直都有惊人的表现。而这部剧呢，更是被网民评价出美出了新的高度。那么，除了高颜值、美的惊心动魄之外，宋慧乔在剧中哪些表现受到了大家的推崇呢？再来看吧。반가워요친한척하지말고요最近随着《太阳的后裔》的热播，人气女王宋慧乔又一次成为了大众关注的焦点。从《蓝色生死恋》开始，宋慧乔每一次出现都会谈上一场让人心潮澎湃、内心波澜起伏的爱情。一转眼，宋慧乔已经在荧屏上谈了16年的恋爱。从温柔善良的李恩熙、鬼马活泼的韩志恩，还有冷静温婉的张永成，这次宋慧乔终于和男主上演了一场势均力敌的恋爱，让观众看得酣畅淋漓。这次的女主角江木烟用高智商、高情商一路飘红，爱的金萌也爱的独立。근데왜자꾸눈피해요자신감이떨어져서그래요물어볼거뭔데요내생각했어요했죠그럼뭔지약올렸잖아요아내가오빠구나뻥인데내가누나예요 시끄러워서못주무신모양입니다전죄송하지만조금만옆으로비켜주실래요 오늘의료팀일정이어떻게됩니까오전이에요오후에요선두제자리제자리에서하나둘아침구보마친다신속히내무반으로해산해산一个是能拼能打的特种军人，一个是上过战场的优秀医生，从双商到经历再到个性，女主角和男主角不分伯仲，当决定爱就大胆开始，当发现三观不合时就直截了当的分开，江木烟不带丝毫的矫情。생명은존엄하고그이상을넘어선가치나이념은없다고생각해요미안하지만제가기대한만남은아닌것같네요女人在恋爱里就应该展现女性的智慧和独立，女人可以真诚善良的为爱付出，可以为爱隐忍承担痛苦，但同时也是冷静的坚强的，可以清醒的处理好自己的生活和困难。女友力也像打怪一样，是需要用理性和智慧去升级的。宋慧乔演绎的女主角给恋爱中的女孩子提供了一本内涵丰富的教科书，真正的女友力必须是在一场势均力敌的爱情中才能碰撞出的火花。先锋编辑整理报道。
很赞同有一位剧迷的评价，说《太阳的后裔》之所以让大家如此的着迷，可不是随大流跟风哦，也不仅仅是用男女主角的高颜值就能代表的，而是他们无论是情商、智商，都是势均力敌，有精彩的戏码。而提到宋慧乔之前的代表作《浪漫满屋》呢，最近中国版本也是进入到了最后的看片阶段了。换了演员阵容的翻拍剧有什么新的观看动力呢？来听听主角们怎么说。2004年，韩剧《浪漫满屋》曾经红遍亚洲，一度成为许多年轻人的追捧对象。为了延续这个神话，中国版《浪漫满屋》从选角到拍摄，无一不是精益求精。经过一年多的努力，终于以电影品质、韩剧品相的好口碑，引发了大家的热议。昨日，该剧在上海举行了看片会，女主角郑秋红也是惊喜现身，分享该剧拍摄的幕后故事。第一场戏，导演说 action 的时候，我浑身发抖，我不知道怎么办的。但其实导演包括其他演员都有帮助我很多。该剧由郑秋红和韩国人气男团 UKISS 成员金耿才担任男女主角。崭新的演员阵容通过剧中轻松自然不做作的演技，也是在看片会上收获了不少好评。活跃于唱歌选秀节目而被大家熟知的郑秋红，此次也是首次触电，和韩国欧巴在剧中大谈恋爱。第一次拍吻戏不仅让小妮子羞红了脸，甚至还有点怕被金耿才的粉丝们知道。拍吻戏的时候，对，我很紧张。他的粉丝其实还蛮疯狂的，但是也还好，因为他是比较理智的人。曾经宋慧乔扮演的智恩可是深入人心，而此次郑秋红一来就挑战这么一个珠玉在前的角色，想来也是压力山大。对此郑秋红也直言，被比较还是有点怕的。其实还是有点怕，说不怕还是对，还是蛮怕就被批评或者怎样，但是我觉得都无所谓，就是希望大家可以注意到这部戏就好了。我也希望就听到好的不好的，都可以，只要大家有评价就好。如今宋慧乔主演的韩剧《太阳的后裔》正在热播，自认是乔妹粉丝的郑秋红自然也关注到了这部热剧。面对大家热烈讨论，郑秋红似乎也是难以抵挡欧巴的魅力。我的朋友圈都在刷这个，对，但是我喜欢，我追剧，我喜欢就是全部等它播完然后再去看。中国版《浪漫满屋》除了延续韩版轻松愉快搞笑的感情线索外，通过中韩编剧的深度合作，还开发出了更为丰富的情感线，父辈之间的情感，职场上的竞争，让这一版的《浪漫满屋》在保有原作结构的同时更加丰富。前锋编辑整理报道。除了12年前的韩国原版大火之外呢，10年前泰国同样出现了一个这个泰国版本，在全亚洲也获得了很高的点击量。那么在这么好的成绩面前，中国版本真的要接受考验了，毕竟现在中国居民们的欣赏水平可不是一般的高啊。那说到前两天呢是这个学习雷锋日，那今天呢我们的芒果娱乐组织所有的员工一起来爱心献血啊，汇集能量送给那些需要关注的人。近年来，随着城市人口的增加和医疗设备的逐渐完善，手术不再受到季节的影响，因此各医院的手术量不断增加，夏季临床用血的需求也成倍增长。为了缓解夏季临床用血的压力，今日下午湖南芒果娱乐在湖南广电中心举行了2016年学雷锋献爱心义务献血活动，100多名职工将自愿进行无偿献血。最大的意义还是在于能够帮助到别人吧，有在一定的时候能够给人以帮助吧，是一个可以帮助他人的事情，然后又对自己身体没什么危害。我自己觉得有说可以降血脂，然后我自己有点高血脂。参与献血活动的都是电视台台前幕后的工作者，从50多岁的前辈到90后的青年积极参与，献出自己的一腔热血。几次献血？第一次。在大家看来，这不仅是献出爱心，也是为自己储蓄健康，因为在你献出爱心的同时，无意中也改善了自己的身体状况，为自我健康进行了投资。我们献血是大家可能有个误区，献血是不能够减肥的，但是它可以给你的血液减肥，因为血液中间有很多高血脂的病人，血脂比较偏高，献血的话它可以给你在降血脂上面有一定的作用。大家有存在一个误区，就是以为要补很多东西，所以才会长胖。所以我们献血就是按照平常饮食，不要过量的补，因为你的
话是很容易长胖的。爱心接力、无偿献血是我们对生命的一种健康储蓄，也是延续挽救他人生命的善举。新的一周，善行善举让同事们的内心充满了欢喜。先锋记者也是他们当中的一员，当手中拿到无偿献血证的那一刻，想到自己是如此的被人需要，感觉温暖而又光荣。我们呼吁更多的人参与无偿献血，帮助有需要的人。先锋记者采访报道。回归到娱乐圈，那说到陈慧娴，那一首《千千阙歌》呢是风靡了整个华语娱乐圈。那即便是现在不少90后呢也会在 KTV 点那首《月半小夜曲》，对吧？那近日的陈慧娴呢又要开唱了，50岁的她丝毫不服老，快歌慢歌就连这个热辣劲舞都展示了一番。陈慧娴在2013年红馆演唱会3场爆满，反应热烈，近年不断各地巡回开唱，得知乐迷意犹未尽，陈慧娴宣布陈慧娴 Priscilla 演唱会将于2016年3月5日以及6日在红馆开幕，现场以黑白色为主调，在镭射灯投射她的英文名 Priscilla 的背景上，令观众感觉犹如置身百老汇的舞台中间。陈慧娴首先以一身百老汇风格造型的泡泡裙衬托黑色吊带丝袜示人，她以经典快歌反叛打头阵，秀出苦练多时的舞蹈，非常性感。演唱会名字 Priscilla 解说陈慧娴主页，说明这是属于慧娴而且十分个人的演唱会。这次的舞台设计是钻石三面台，呈现丰富立体的视觉效果，和之前四面台大为不同。而之后在歌曲《明日有明天》上，陈慧娴更表演快速换衣法，将黑色的歌衣快速变成了红伞裙。而专程从长沙录制完《我是歌手》赶回香港的李克勤，也是陈慧娴演唱会的首场嘉宾。现场两人合唱李克勤的经典曲目《月半小夜曲》，深情款款的对唱，两人相互间的拥抱让现场的歌迷直呼过瘾。先锋编辑整理报道。一听到这首歌就想到每次去 KTV 啊，只要朋友点了这首歌，我一定要把它切掉，然后继续重唱，然后 PK 一下谁唱的更好。50岁了还能这么的敬业，真的是为他的敬业精神点个赞。而且50岁还能开演唱会，说明他的歌曲首首经典，希望呢他能带给我们更多的经典歌曲。好了，接下来进小的广告休息一下吧。石壁石壁阿威石壁，欢迎回来，这里依旧是娱乐尖峰娱乐消息八面通，我是关关。特别感谢冷酸灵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那节目的最后呢，提醒大家今天是女生节，3月7号，那明天是女人节，不管是女生还是女人都要对自己更好一点。节目的最后呢，送上太阳的后裔的主题曲，明天见咯，拜拜。것 같아요 난